小哈。啊。我妈今天给我打了个电话。啊。她找大叔给我算了一卦，那大叔说我28岁之前不结婚的话，可能会倒大霉。我跟你说，这大师说的话，你可真别信啊！可是他还说了，有可能会孤独终老。这大师说的话，这谁信谁就是傻子。那我爸也说了，女孩太晚嫁不出去的话，就像过了期的喝奶，没人会喜欢的。我跟你说，我就喜欢喝这过了期的酸奶。这酸奶啊，它不叫过期，它叫发酵。它放的时间久越香，所以才有那么多人喜欢喝老酸奶呀。所以我觉得你爸说的这也不对。我觉得我爸说的挺对的，我觉得大师说的更对。要不你也去找大师算一卦吧。你咋说着说着还急眼上了呢？啊？别吃香的啊，传说的路远。反正我不想孤独终老，我现在就想找个人谈恋爱，谈了的话就结婚，没什么好的事啊。越说越极端了，来来来，赶紧吃口饭，吃口饭，然后把你碗里的这我饭给吃了，一口饭都吃半小时了都，不然咱们赶紧回去。干嘛？你的爱会将我灌醉，我没有所谓，太过清晰怎么陶醉你的爱？像是杯太浓的咖啡，让我失眠彻夜，好爱这种感觉。